天爷，这大雨天的，莫非是溺了水的？还有气儿，这身段，这料子，定是着了大祸的。管还是不管了？不管你是谁，遇上了总归是条命。徐家丫头，你过来。收了你的钱，我本不该多嘴。林大夫，您直说。你看里面那个娘们儿，细皮嫩肉的，身上都是绫罗绸缎，她手上随便一个镯子，说不定都能买咱们这一条街。遭了这么大的难，身上的钱财竟然都没丢，这说明什么？说明追杀她的人要的不是钱，是命。这种人是天大的麻烦。看在多年邻居的份上，我劝你趁人还没醒，赶紧报官，或者把人悄悄送走。林大夫，大雨天的我把他扔出去，他就真没活头了。我爹常说，行船走马，求的是个良心。你这丫头脾气跟你爹一模一样。罢了，要记得按时喂，这几天别让他见生人。多谢林大夫。天老爷，怎么会有这么好看的人？比我堂屋挂着的观世音娘娘还好看。这衣裳太扎眼了，若被旁人瞧见，定要招来闲言碎语。现在好了，只要你不睁眼，谁也瞧不出你是宫里，呸，瞧不出你是大户人家的贵人，只当你是个遭了难的苦命邻家姐姐。不管你是谁，在我这儿先活下去再说。姐，你的馄饨摊怎么没开啊？就是，听街口王奶奶说你都关门好几天了，馋死我了。你们怎么今天就回来了？爹呢？爹临时接了个急标，直接出城了。哎呀，姐，你床上躺着个婆娘。徐媛媛，你给我过来！咱们又不是什么富裕人家，你捡个叫花子回来干什么？他受了伤，要是我不带他回来，他肯定没活头了。她长得这么好看，别跟我整那些虚的。请那个林翠花，你花了多少钱？500文，5两银子。徐媛媛，你胆子长毛了！你卖1个月馄饨，连2两银子都挣不到，竟敢花5两银子给个叫花子请大夫！周姨，那是我自己攒的钱，以后肯定能赚回来的。作孽呀！5两银子够咱们全家嚼用大半年了。林翠花那个臭娘们儿，肯定是看你年纪小，老毛病又犯了，变着法坑你。周姨，您干啥去啊？干啥？我找林翠花拼命去！她那破草药值5两，看我不把她房顶给掀了！姐，这婶婶穿的衣服好破啊，不像有钱人。人平平安安就好，管他有钱没钱呢。姐，醒了，这个婶子醒了。这是哪儿？婶子，这是我家。您伤得重，先别动。醒了就好，只要醒了，那5两银子就不算白花。徐媛媛，您别怕，我娘嗓门大，心不坏。婶子，您放心，您的东西我一点没动，全在这儿呢。就是我们这儿是穷人待的地方，怕引来不必要的麻烦，就擅自给您换了件旧衣裳。多谢小姑娘，救命之恩真是铭记。别谢了，您先歇着。给婶子，家里没啥好东西，您凑合吃点垫垫。姐，这位婶子长得真像仙女。姐，娘回来了，正在门口跟林翠花掐架呢。林翠花那个臭不要脸的，看我们徐媛媛老实，3两银子的药敢收5两，老娘直接把她的药柜子给掀了，她才肯吐出赃款。拿着，以后长个记性，别谁都信。周姨，这钱好像多了。姐，娘那是骗你呢，那2两银子是娘自己补给你的，说你卖馄饨不容易，家里开销不准动你的钱。还有呢，
这1两银子是老爷给我们的零花钱，娘说你是大姐，也该有一份，就全塞进去了。老爷还给你裁了新衣裳，就在娘那个背篓里呢。就你话多，偷吃了你姐的点心，还敢在这儿卖乖！快去洗手，准备吃饭。赶紧换上，整天穿的这么邋遢。婶子，让您见笑了，我娘就这脾气。徐媛媛，你后娘对你还挺好的。周姨说我爹在外面跑镖，家里赚的钱是供我们娘儿几个花的，还让我把赚的辛苦钱留给自己做压箱底。本以为此番落难是进了炼狱，却不想竟落入这天下最温情的凡间。来了！哎呦，我的好婶子，这活哪是您干的？看这手都起水泡了。媛媛，我在你家白吃白住这么多日子，心里实在过意不去，总想帮衬些什么。您真要过意不去，就帮我个轻省活计。走，进屋帮我包馄饨。来啦！您看好了，肉馅儿放中间，一翻一拧，这不就成了？没事，慢慢来。媛媛，你这手艺比我吃过所有的都好吃。姐，这婶子要在咱们家住多久啊？婶子是遭了难的苦命人，咱们家有口吃的就不能赶人。快跟大锤把院子扫扫干净去。媛媛，你今年多大了？14了。14了。民间女子大都早嫁，你家里可曾给定过亲？周姨说成亲早了不好，身子骨没长好就去给人家做媳妇儿，生儿育女太受罪。她想多留我2年，让我自个儿多攒点提起钱。你周姨是个明白人，这女子若能自立，确实不必急着把自己困进那4方围墙里。那是，我这馄饨铺子一天能挣不少钱呢。嫁了人，说不定还得看婆家脸色，哪有现在自在？如此心性胆识的姑娘，若能入主……姐，爹回来了。这是给圆圆的梅花，这是给萍萍的桃花。爹，我也想要花。胡闹！都说好了一人一个。圆圆，快收好。这个字念圆，圆。徐大成、徐大锤，带走。军爷，年头里我们刚交过不征兵的钱啊。再说了，我儿子才10岁，够不着名单呀。年头是年头，现在是现在，朝廷要打仗了，刚下的敕令，超过10岁皆要入伍。你儿子昨天刚过生日，刚好10岁零1天。那是我儿子的命啊！你们这群强盗！老实点，你们带走。阿香，别争了，我照顾好2个丫头，我们爷俩没事的。圆圆，带郑娘子进屋，别出来！周姨，您多少吃一口，爹和大锤吉人自有天相，兴许过2天就回来了。圆圆，你这2天别带郑娘子出门了。周姨，那天官兵来，我让你进屋，不是怕你受惊，是怕你把郑娘子带出来。她那通身的气度绝不是普通人家，咱们家现在已经塌了一半，经不起折腾了。等天一亮，让郑娘子走吧，咱们家留不住这样的贵人。可她伤还没全好，这荒郊野岭的，让她去哪儿？哪怕是给她塞点盘缠，也得让她走。圆圆，你要怪我就怪我这当娘的狠心，我得保住你和萍萍啊！娘，婶子，婶子，阿香，圆圆，爹，大锤，你们怎么回来的？那官爷不是说要打仗吗？怪事了，刚进营房就来了个顶大的官老，拿着金灿灿的牌子，说不许强制征兵，尤其是没成年的孩子，通通放了。是婶子，一定是他，他到底是谁？谁是徐媛媛呐？官爷，
小女子圆圆顽劣，不知是冲撞了哪位贵人，这点茶钱给哥儿几个润润嗓子。哼，谁是徐媛媛呐？皇后娘娘的命令让徐媛媛隔日进宫做太子伴读。公公，您是不是认错人了？我大字不识几个，书都没摸过，我能伴读什么呀？你就是徐媛媛？我什么都不会，我只会包馄饨。哦，那就进宫教太子包馄饨吧。教太子包馄饨？这皇宫怕不是个疯子待的地方吧？官爷，可是我家惹了什么祸事？袁丫头年纪还小，大字不识几个，有什么罪？照我这个当爹的领，求您放过她。哦，这是做甚？这是天大的恩典，再拉扯，小心咱家治你们个大不敬。圆圆，带你爹和你弟妹进屋，把那几件压箱底的行囊收拾好。官爷既然要人，咱们哪敢不去？姐，你是不是不回来了？我不要屋子了，我只要你留在家。阿香一介妇人，挡不住那些狼虫虎豹，我得出去。爹，周一支开，我们肯定有主意，咱们等着。人呢？官爷们说认错了人，已经走了。你们该干啥干啥去吧。认错人？怎么可能？周姨一定是拿出了婶子留下的信物。圆圆，才去仁安乐，那些贵人的东西我今天都还回去了，以后咱们安生过日子。姐，你看那个人好奇怪，盯着咱们这儿看了半天了。怕是落了难，兜里没钱吃饭的。小哥，饿了吧？进来坐。最后一份馄饨，不要钱。天老爷，长得真牛逼！观音娘娘下凡也不过如此吧？多谢徐姑娘。你怎么知道我姓徐？听那边传家说的。小哥，你可是家里出了事？不是落了难。哦，那是为了什么？圆圆，回家吃饭了。三郎领情了。唐三郎，这名字倒是好记。姐，你猜隔壁搬过来的人是谁？哪家俏后生把你迷成这样？是那天在摊子上吃白食的俏后生。徐姑娘又见面了。唐三郎，你怎么住这儿了？家中落难，本想投奔亲戚，奈何人去楼空，只好在这巷子里寻个安身之处，往后便是邻居了。三哥，你哪是干这活的人？看你这身子绷的，端着个架子，客人都被你吓跑了。吃了姑娘馄饨，总要报答一二。报答也不是这么个报答法。圆圆见字如面，救命之恩来日必报，山高水长各自珍重。原来是告别的话，婶子走得急，也不知现在过得好不好。她既然能留下此信，定是平安回到了归处。三哥，你读过这么多书，肯定不是普通人。圆圆，若我有些事瞒着你，你会生气吗？当然，我最讨厌骗子了。你站住！让你逃学，让你去打架，老娘供你读书容易吗？我不想读书，我讨厌那些知乎者也，我要去当兵当大将军。当兵，战场上刀剑无眼，你想让你爹白发人送黑发人吗？老娘今天非打死你这个孽种！周姨，别气，气坏了身子不值当。大锤这孩子骨骼清奇，未必是读书的苗子，倒是像块学武的料。三郎，你别跟着掺和，当兵那是掉脑袋的活。大锤，你不是想当将军吗？当将军要懂兵法，识于途。若是个大字不识的睁眼瞎，只能叫莽夫。你想带兵出征，还是想带弟兄们去送死？哥，你真能打！你以前到底是做什么的？不过是些防身之术。大锤这孩子算是被你降服了。如果你发现我不是你眼中那个穷书书生，你会怎么看我？那你还能是谁？总不能是皇城里的太子爷吧？徐家丫头，给我滚出来！钱掌柜，您这是干什么？有什么话不能好好说？
好好说，看看这些，这是你前日去我钱庄换的银子，全他妈是假的，私铸假币是死罪。你一个小姑娘，心肠盗毒，不可能！我这些钱都是一碗一碗卖出来的辛苦钱，怎么会是假的？啊！根据大诏令，无故闹事者监禁半月，损坏财物罪加一等。有什么证据说是徐姑娘出的钱？哼，算账先生的记录、票据都在这儿，白纸黑字写着假一赔10，赔不出60两银子。今天我就拆了你这摊子，送你去见官。60两，我2年的血汗钱全填进去也不够啊！圆圆，这假钱和真钱只有1线之拔，确实是假的。这玉佩够不够抵账？够了。三哥，这是我的事儿，不能要你的东西。我虽然书读的不多，但知道遇事要自己扛，尤其是钱的事。圆圆，这只是块顽石，没你重要。你等着，我去取钱，不就是60两吗？我赔。但今天这账，我徐媛媛记下了。私铸假币，竟敢把主意打到孤眼皮子底下，活腻了。周姨，对不起，我原本想攒够钱盘个铺子，现在全没了，连娘留下的那只铲子也倒了。哭什么哭？不就是钱吗？钱没了能再挣，只要人没被那些黑心干的带走，咱家就不算他。姐，等我以后当了将军，一定把那钱庄给抄了。姐，以后我的果子都分给你吃，你别哭了好不好？周姨，我的钱没了，往后吃饭得花您的了。死丫头，说啥胡话！家里还有我绣花的钱，你爹走镖的钱，饿不死你。明天馄饨摊照开，咱们一点点挣回来。圆圆，你会不会觉得我那天没帮上忙，没用？三哥，你护在我身前的时候，我一点都不怕。钱是死的，人是活的。钱掌柜，这事儿没完。我徐媛媛虽然没权没势，但也不是好欺负的。钱穆，你个丧尽天良的黑心鬼，坑了我家闺女60两银子，你还我的血汗钱！哟，这不是徐家的那个母老虎吗？没钱赔，想来闹事儿？你胡说，我姐才没发假币，是你栽赃！给脸不要脸，给我打，打到他们长记性为止！打死人了！还有没有王法了？姐，娘和大锤被打死了。周姨，大锤怎么伤成这样？快进屋，我去找林大夫。多大的人了，要钱不要命，你这老骨头再挨2棍就散架了。要钱不要命，你还不是贪钱的很？上回坑圆圆5两银子，你那医德让狗吃了。哼，我那是看病钱，我现在改邪归正了，这药钱我少收你3成，行了吧？圆圆，别难受，我就是气不过他们这么欺负你。周姨，别说了，这笔账我一定讨回来。姐，唐三郎呢？平时他不是总在吗？怎么一出事儿他人就没影了？兴许是出去寻亲了，人家一个读书人，这种打架的事儿也帮不上忙。这三郎看着挺靠谱，怎么一遇到真章就没影啊？莫不是看咱家没钱吓跑了？三哥，你真的跑了吗？那是钱掌柜养外室的地方。钱夫人的脾气，这条街谁不知道？进。那封告密信是你写的，我查过了，是我。钱穆偷我家银子，还打伤我娘。这里是50两，是你那天赔出的钱，另外多给10两，是给你娘的药钱和摊子的赔偿。许娘子，钱穆做的事不该由您赔，我只要我那份。假一赔10是我定下的规矩，他坏了规矩，我赔你是理所应当。徐媛媛，你有脑子有胆识，你那个馄饨摊别开了，想不想开个店？想。若成，我占3成红利；若不成，算我眼瞎。敢不敢赌？我敢。
小心点，那个桌子。三哥，圆圆，恭喜开张。哟，三郎回来了，瞧这勤快劲儿，不知道的还以为是咱家招的女婿呢。圆圆，私铸案办结了，那钱掌柜背后的人是当朝尚书，已经伏法。三哥，你这些日子是去办这件事了？不全是，离家之前我娘亲嘱我，一定要来江边看一位姑娘。哪家的姑娘？静儿婶子不让你娘念这般挂念。她在这里遇到了一个世间最好的女子，想让我带回家当媳妇儿。圆圆，我见到了，那个人就是你。我还有活没干完，先走了。圆圆，我要去打仗了，若能得胜，我必凤冠霞帔来娶你。天杀的臭小子，他才11岁啊，竟敢偷了家里的盘缠去追三郎！姐夫，三哥，三哥，姐夫答应带我去历练了。大锤，你给我下来！圆圆，我会照顾好大锤，他虽年少，但有这身傲骨，我不忍折断。你到底是三哥还是太子？我是大昭太子唐银之，亦是你救下的正室之子。殿下，该启程了。圆圆，此战若胜，我便回来娶你，你可愿等我？这事还没完，等你回来了咱们再说。出发！下！萧太子包馄饨，原来是真的。姐，你可算回来了。大锤呢？追到三哥没？袁丫头，你这是怎么了？魂儿给丢了？爹，三哥是太子。你说谁？唐三郎，他是太子？我亲眼看见了，他穿着金灿灿的铠甲，站在千军万马前头。他说他是皇后的儿子。作孽呀！救了个正娘子，竟然是皇后；招了个唐三郎，竟然是太子。圆圆，你知不知道这叫什么？这叫催命符。那大锤跟着太子去打仗，岂不是更危险？大锤的事儿已经顾不上了，现在最要紧的是咱们家。圆圆，你告诉我，除了那封信，正娘子走的时候还留了什么？还有一包首饰和之前三哥教我识字写的那些废纸。去，全给我拿出来，一样都不许留。周姨，那是婶子留下的唯一念想。念想，若是让那些跟皇后作对的奸臣知道咱们救过他，咱们全家都要掉脑袋。圆圆，记住，咱们从未见过什么正娘子，更不认识什么唐三郎。可他临走时说要回来娶我。傻丫头，他是太子，他的话是说给天下人听的。咱们是泥潭草，他是天上龙，你当真了，那才是真完了。明天再把铺子卖了，去京城，只有引入人海才能活。去京城，我就当那碗馄饨从未喂过你。姐，这就是皇城吗？怎么瞧着比咱那破码头还破落些？破点好，破点才不扎眼。圆圆，这家店虽在巷子深处，但房租便宜，只要你手艺在，不愁没客。三哥、大锤，你们在前方打仗，我在这儿给全家守个活路。爹，周姨，开工！新开的，谁是东家？出来见个礼。官爷辛苦，小店刚开张，卖点馄饨汤面，请哥儿几喝茶。喝茶？在这条街开店不知道规矩？1个月3两银子的平安钱，少一个子儿，让你这锅汤变血汤。3两银子，我们这偏僻巷子1个月流水都不见得有3两，你们这是抢劫！哟，小妞长得挺俏，没钱也行，跟哥儿几个去快活快活，抵1个月房租。行，有种，徐家是吧？咱们走着瞧，明天要是见不着钱，看我不砸了你这破店！圆圆，咱们是不是来错地方了？这京城比码头还吃人呢！不，周姨，咱们不走。码头有假币案，京城有地痞，
到哪儿都得争这口气。萍萍，去把门锁死，今天不卖了，咱们连夜把那份秘制调料做出来。三哥说我是最好的女子，绝不能在这儿就认输。朝江，许圆圆带走。徐圆圆，醉仙楼的老板举报你，说你家馄饨馅里掺了烂肉，还说你家收留不明身份的壮丁有通敌之嫌。烂肉？我徐记用的全是当日宰杀的猪后腿。至于通敌，官爷，我家小弟在前方打仗，我是军属，通哪门子的敌？少废话，在这儿，醉仙楼说你有罪，你就有罪，签字画押，这店就别想再开了。大家看好了，这家黑店新厂毒着呢，吃死人不盘命！边境大捷，太子殿下破敌100万，先锋小将徐峥斩敌军大将首级，封正六品骁骑尉。徐峥，徐大锤，那是我家大锤，听到了吗？是大锤，是大锤。大人，不好了，那个徐圆圆，她是徐夏琪的亲姐姐，太子的先锋官正在找她呢。快给徐姑娘松绑，把醉仙楼那个王八蛋给我抓回来！三哥，你没骗我，大锤，你真的成了大将军。现在我看谁还敢封我的店。徐姐姐，您怎么来京城了？我若不来，你这徐记怕是真要变成虚记了。圆圆，听说你这几天差点把命丢在牢里。是我没本事，没能守住店。京城不比码头，这里不光看手艺，更看势头。你这地段，酒香也怕巷子深。我在这儿有一处朱雀大街的黄金铺面，加上2000两银子。若成，我占3成红利；若败，你就得给我许家当一辈子的掌柜。你敢不敢接？我接。各位夫人们，今日徐记只纳30位，持牌者入，过期不候。听说这家店的厨娘见过，哎呀，不说了，快走牌子！你这饥饿营销倒学得快。娘娘，贵妃在那边埋的钉子全拔了。这几日，不少世家看中了徐姑娘的生意和她弟弟的名头，排着队去提亲呢。那些狼心狗肺的东西，也配打圆圆的主意？传本宫密旨给京兆尹，徐记酒楼是本宫在民间的念想，谁敢动半根指头，本宫摘了他的脑袋。是。那殿下那边由他去吧，这5年算是给那2孩子的磨刀石。是。徐老板，你虽是个商户，但你弟弟如今也是骁骑尉了。只要你嫁入我府为侧室，我保你徐记在京城横着走。公子请回吧，我这酒楼横着走那是螃蟹，我做的是正经买卖。你别不识好歹，多少人求着进我侍郎府。我心底已住了一个人，他若回来，我便嫁；他若不回，我何必守这酒楼孤独终老？公子的金银留着去买那些愿意横着走的螃蟹吧。不识抬举。圆圆，你这脾气越来越像你那个三哥了。我在这红尘闹市守着，你可一定要平安回来。听说这家的老板娘救过仙女，馄饨能让人成仙，给小爷来3碗，要皮薄如蝉翼，馅儿大如拳头的那种。皮薄能见光，馅儿大必散汤。小公子，咱们这儿的馄饨卖的是手艺，不是卖肉丸子。嘿，你这小丫头片子，长得挺俊，嘴巴倒利索。小爷吃遍京城，还没人敢这么跟我说话。那是因为他们想赚你的银子，我就不一样了。我姐说了，不懂吃的客人，给再多银子也不卖。好，小爷今天就坐这儿了。若是不好吃，我把你这柜台给拆了。吃吧，胖公子。就这么点儿，塞牙缝呢？这味道鲜而不腻，舌尖像是有小鱼在跳。那是自然，
这汤头可是熬了6个时辰的骨头汤。姑娘，你叫什么名字？你这馄饨我能吃一辈子吗？呸！谁要跟你做一辈子？想吃啊，天天拿银子来排队。大成，出啥事儿了？前线吃了败仗，太子殿下的营帐被一族一把火烧了，人找不着了。找不着了是什么意思？说是重伤坠了江，活下来的胜算不足1成。圆圆，你怎么了？你别吓爹啊！圆圆，周姨，我不信，三哥命那么大，在咱们码头商城那样都没死，他怎么会死？不信就不信，那咱们就等。对，要等。周姨，明天起，酒楼门口支起大锅，免费施粥送馄饨，我要给全京城的流民送饭。佛祖要是看到我救了这么多人，一定不舍得带走他的，对不对？好，依你，哪怕把这5年的家底全赔进去，娘也陪你疯这一回。这徐老板疯了吧？太子都回不来了，他在这散什么财？老人家，吃完饭，请在心里帮那位打仗的人念声平安。三哥、大锤，你们若是回不来，我也绝不独活。主子说了，只要活的，拿住了这小娘子，不朝堂进之，不从前线滚回来。果然是冲着三哥来的，大门锁死了，只能往后处跑。在那儿追！平素杀猪宰羊，今天倒要瞧瞧杀狗是什么滋味。这是什么妖法？眼睛，我的眼睛！疯女人，你连命都不要了！我的命是周姨救的，是三哥护的，你们这些渣子碰不起！走水了，抓贼啊！徐记酒楼混进反贼了！徐老板受惊了，这些人……官爷，这些人要谋财害命，嘴里还念叨着我不懂的贵人，劳烦送去京兆尹府，好生审理。三哥，你看见了吗？我不只是你的金丝雀，我也是能护住你退路的徐媛媛。大成，你说咱儿子长高没？那战场上风吹日晒的，别受拖行了。回来就好，回来就好。那是哥，那是大锤哥哥。儿啊，大锤！儿啊，大锤！娘，儿子给您挣了个封号回来。我回来了。三哥，你没食言。姐，这味道我在边境做梦都想。太子殿下也常提起，说这世上最鲜的味道就在京城这口锅里。臭小子，那是当朝太子，你怎么敢这么说话？三哥，今晚你是太子殿下，还是我的三郎？太子驾到！这5年的宁静，终究要被这皇家的富贵彻底打破了。太子殿下赐南海夜明珠一对，西域进贡绸缎白匹，至今奉差一套，聘徐氏媛媛为东宫正主。徐老板，那个包馄饨的徐媛媛，她是未来的太子妃。徐媛媛，5年了，这聘礼我准备了5年。三哥，太子殿下，你弄这么大排场，是想让全京城的人都来看我这个馄饨娘的笑话吗？我是要让全京城的人知道，谁若再敢轻慢你半分，便是与我唐英之为敌。5年不见，他不仅成了战神，还学会利用这江山财富来压我。可我心里的三哥，只是那个在雨里吃馄饨，会教我识字的落难书生啊！老身拜见太子殿下，这礼太厚了，我家怕是接不住啊。周姨，您救过我母后，又养大了媛媛，大招欠徐家一份情，这只是聘礼，并非买命钱。媛媛，你生我的气了。你今日封了整条街，那些老主顾都吓得不敢来了。三哥，你有你的10里红妆，我有我的柴米油盐。你这一身蟒袍，我瞧着眼生得很。
我会学着做你的三哥，也请你学着做我的太子妃。学？若是我学不会呢？若是我只想在这儿卖一辈子馄饨呢？圆圆，你可知这由不得你，亦由不得我。母后在等，天下人也在等。三哥，你看，自从你提了亲，这街坊四邻见了我都跟见了鬼似的，连个常来蹭饭的小乞丐都不敢露面了。这就是你给我的保护吗？他们是敬畏你，等入了宫，这世间再无人敢伤你。可我不需要敬畏，我需要的是汗流浃背的包馄饨，是跟许娘子吵架争利，是听周姨骂我不知节俭。三哥，入了那宫墙，我是徐媛媛，还是你挂在墙上用来彰显你长情的金丝雀？徐媛媛，你救母后时没想过会有今日，你助我10字，等我5年，不就是为了今日的相守吗？相守？不是把你守成皇上，把我守成木头。我大字不识几个时，尚且能靠一双手养活全家。如今我富甲一方，难道要为了一个太子妃的名头，去学那些点头哈腰、勾心斗角的宫规？这宫我不进，这婚你若能在这酒楼里办，我便嫁。你若非要我去那四方格子里待着，那你瞪当那个三郎5年前死在江里了吧？丫头，这天底下的女人，谁不想要那凤冠？你倒好，把她当成烫手山芋。周姨，我怕进了那宫，我就再也不是媛媛了。我怕以后连我想给您尽孝，都得递牌子等宣荐。你是咱家的骄傲，若真是不快活，咱就不去了。哪怕得罪了天王老子，爹娘陪你回码头，咱重新包馄饨去。圆圆，若你不想走过来，那便由我走向你。唐三郎，你疯了！御医说你身上有贯穿伤，你跑这儿来逞什么能？圆圆，宫里太冷清，药也苦，我总觉得只有闻到你这儿的烟火气，这胸口的疼才能缓几分。哟，这太子殿下怎么又变回咱家打杂的小厮了？圆圆，既然三郎不舒服，你就让他在这儿多待几日，全当是养伤。姐，三哥说他没钱买药，想用劳力抵债，这场景我怎么瞧着这么眼熟呢？圆圆，还是你包的好看。堂堂太子，连个馄饨都包不圆。你这5年在战场上，除了杀敌，就没学点生存的本事。在战场上，我只学了一件事，如何活着回来见你。圆圆，我这命是捡回来的，只要能看着你，哪怕在这儿干一辈子杂活，我也甘愿。少来这套，3两银子1月的工钱，你欠我的还没还清呢。圆圆，你扶我一下。姐夫，宫里的老太监已经在街口转了8圈了，催你回去处理政务。回禀母后，就说我旧疾发作，起不了身，只能在民间医治。起不了身？我看你刚才上菜跑得挺快啊。圆圆，这药虽苦，但你给的这颗糖是甜的。明知道他是装的，可看着他额头的冷汗，我这心怎么就硬不起来？周家妹子，别拘礼。5年前在那破码头，你给本宫盖被子煎药的情分，本宫可都记在心里呢。皇后娘娘，草民不敢，当初不知是贵人，多有冒犯，还请娘娘。哪里话，本宫今日来不为国事，只为我那不成器的儿子。他赖在这儿不走，倒是给你们添麻烦了。婶子，不，娘娘，三哥他的伤。周家妹子，实话实说吧，本宫想要圆圆做儿媳，那是本宫的私心，但这孩子要强，怕是进了那宫里就被折了翅膀。娘娘既然开了口，那我也斗胆说一句，圆圆这丫头是我心尖尖上的肉，她能干能吃苦，但她不爱看人脸色。若是入了宫，要像那金鱼似的养在缸里给人瞧，我这个当娘的宁可不攀这高枝。说得好，本宫在宫里今儿待了一辈子，圆圆嫁进来，她是太子妃，更是她自己。这京城的酒楼，她想开就开，那些个繁文缛节，本宫替她挡了。圆圆，母后的话你听到了，你不用退，我也绝不逼你。三哥，若是我以后在宫里惹了祸，或者跟那些言官吵了架，你真能护得住我？只要我在一日，这天下便由着你折腾，大不了我也跟着你回码头。好，我嫁。景宁39年4月15日，仁皇帝驾崩，太子唐寅之即位，以明年为洪启元年，大赦天下，与民更始。三哥，我可以嫁，但这宫墙关得住我的身子，关不住我的心。圆圆，你说，只要我能做到的，无不应允。我要继续开酒楼，每天我要出宫对账，查看后厨。我的酒楼不能姓唐，必须永远姓徐。这祖宗家法，哎呦，皇后怎能在外抛头露面从商呢？陛下，自古以来，母仪天下者当垂范6公，
这徐氏女出身商贾已是勉强，如今竟还要在闹市开肆，这不是将皇家的体面往泥里踩吗？陛下若允许此事，臣等今日便撞死在这柱子上。众位爱卿，徐记酒楼1年缴的课税够你们半年的俸禄。你们说他是下贱商士，却又领着这些银子养家糊口，不觉得烫手吗？真要娶的是帮朕守护百姓、救过母后的奇女子，不是一个只会绣花等死的提线木偶。此事朕已准了，谁若想撞柱子，朕不拦着。三哥，你许我自由，我便许你一世清明。哪怕这宫廷是刀山火海，我也陪你闯了。圆圆，以前我觉得把你留在这酒楼就是好，可今儿个看你穿上这身，周姨才知道，咱们圆圆何该就是做那高位的命。周姨，无论我穿什么，我都是你养大的那个圆圆，一会儿您得站在那儿受我一拜。使不得，使不得，那是皇家大礼。使得，没有您哪来的皇后？皇后娘娘千岁！千岁！姐，是我姐。圆圆，从今以后，我们一起走。那我就跟着三哥，我们一辈子不分开。陛下万岁！皇后娘娘千岁！5年了，从江边一碗馄饨到这一身凤冠，唐三郎，余生请多指教。皇后娘娘，听闻您入宫还带着外头的酒楼生意，这宫里向来是讲规矩的地方，咱们这些姐妹闲得发慌，只能看娘娘在宫外发大财，心底不免有些酸涩呢。是啊，娘娘，这铜气味熏着咱们这清静地儿，怕是不妥。太妃说的极是，既然诸位姐妹闲得发慌，我这儿倒是有个生财的门路，把东西呈上来。是。诸位，我那徐记酒楼如今缺一批精致的荷包扇面作为贵宾的赠礼，你们平日里绣的那些东西扔在库房里吃灰也是可惜，不如咱们在后宫开个内廷工坊，让咱们做绣娘。皇后，您莫不是在侮辱先皇的女人？太妃，这可不是当绣娘，这是入股。你们酒楼30%的盈利将按各位的绣活件数分红，有了这分红，太妃往后想给娘家弟弟添点宅地，或是想在宫里私下置办点稀罕物，可就不用看内务府那群奴才的脸色。朕的皇后，听说你今日在坤宁宫招募了100名金贵的女工，舒太妃那老顽固竟然没把你生吞了。三哥，这世上除了情，最能拴住人的就是银子。现在他们正点灯熬阴的在各宫比试针法，哪还有心思来这儿给你找个痛快？你倒是把朕的后宫变成了你徐记的加工厂了。这叫物尽其用，我给他们算了，做得好的1月分红抵得上他们3年的俸禄。三哥，这宫墙若是能变成金砖铺的路，他们也就舍不得跳起来。不对呀，朱雀大街的分店这个月的香油耗怎么涨了2成？莫不是那厨子手抖？入秋了，江风寒，食客们自然爱多点些荤油重口的，正常。有道理啊，三哥。皇上，这时候等皇后算完这笔账，朕心里那笔账才算得清。三哥，我这脑子不够用了，这酒楼分红、太妃工资，还有徐姐姐那边的抽成，绕得我头晕。朕瞧瞧，这里你把成本折成3份，进货、人工、损耗，还有这个许娘子出的铺面是重资产，不能按纯利。三哥，有时候我觉得你适合去当我徐记的总掌柜，你当皇帝真是屈才了。也就是你敢这么跟朕说话，若朕去当掌柜，你要拿什么月费来聘？圆圆，外头那些老关顾说你不懂皇家威严，他们哪知道，朕最爱的就是你这满身的铜奏味，那是活生生的人气儿。圆圆啊，老爷这辈子攒了点养老钱，
本想留给平平和大锤，可你这主意好，把钱变成书生，老爷心里踏实。大家伙瞧瞧，咱们皇后娘娘亲自办的学堂，不光教认字，还教算账、教手艺。女娃娃进来，往后也是能顶半边天的。皇后娘娘办，那可了不得。女子无才便是德，教他们抛头露面的算账做生意，简直是有伤风化，丢了老祖宗的脸。这位老先生，您吃的白米饭全是女人做出来的，您一边享受着女人的恩惠，一边说女人读书书丢脸，您的脸皮是城墙做的吧？姐妹们，我徐媛媛曾也是码头卖馄饨的，我请你们来，不求你们考状元，只求你们哪天没了父兄依靠，凭这一双手也能在京城活得体面。今天第一课不教写字，教你们怎么选最新鲜的虾肉。看好了，新鲜的虾眼睛是亮的，壳是硬的。记住，火候掌握在自己手里，命就掌握在自己手里。若能有千万个圆圆站起来，三哥的这江山才算真的稳了。陛下，皇后娘娘贵为天下之母，却与商贾厮混，办那老史子学堂，引得满京城女子不安于世。长此以往，国将不国，请陛下明断，查封徐记，撤废学堂。请陛下明断。皇后娘娘驾到。尚书大人说本宫带坏了风气，说本宫的生意有辱国体。商乃谏也，皇后如此，臣未死谏，臣等复议。睁开你的狗眼看看，这是徐继久5年来一笔上缴过国库的课税，整整200万两白银。5年前三哥打仗的军饷，去年西北赈灾的米粮，你们这些大人今年加发的俸禄，哪一分不是从这建业里出来？尚书大人，你若觉得这些钱安杂，现在就请你把这些年领的俸禄如数吐出来，本宫立马查封酒楼，去坤宁宫吃斋念佛。本宫办学堂是为了让女子能自食其力，不再成为朝廷救济的累赘。本宫开酒楼是为国库开源。你们这些只会动嘴皮子的，若能给朝廷变出这200万两银子，本宫退位让贤又何妨？好，皇后所言，徐记酒楼及女子学堂乃大招社稷之过，往后谁再敢议论半句，死同欺君，流放3000里。陛下圣明。三哥，我说过我会和你并肩，用我的方式。我说大将军，你在战场上杀敌的胆子哪儿去了？一袋栗子送了半个时辰还没送出去。姐，她这种读圣贤书长大的姑娘，我怕我这身血腥味惊着她。沈家是清流，沈姑娘更是有骨气的，你这么送，她只当你是在怜悯她呢。这幅墨竹气韵清冷，极好。老板，我那酒楼正缺一位写菜牌记账的文书，不知老板可愿屈就？民女沈婉，画只卖给懂画人，不卖身。哎呦，姑娘，你想歪了。我家闺女那是皇后，呸！我那闺女是徐记酒楼的大老板，酒楼里客多眼杂，正需要个像你这样识字有气节的姑娘镇着。沈姑娘，沈大人的风骨天下皆知，你若在酒楼做事，按月领钱，那是凭本事吃饭，不比在这冰天雪地里等客强。若只是记账，沈婉愿往。小妞儿长得这般标致，在这儿算账岂不可惜？请自重。哪来的杂碎，敢在徐阶动手动脚？滚！我的书，这是爹留给我唯一的念想。我不是故意的。沈姑娘，是我。这个赔你。徐将军，民女说过了，那是家父遗物，世间绝无第2本。您就是抬一箱金子来，也赔不起。不是金子，你打开看看，我求了我姐夫，不是，我求了皇上，从宫里寻出来的。这是前朝内府的原本，
我姐说这书搁在宫里那是落灰，搁在你手里那才是活了。沈姑娘，书弄坏了是我没本事，但这本你一定要收下。这是皇峰的孤本，徐将军为了我进去求了御前，你可知这欠的是多大的人情？只要沈姑娘不哭了，就是欠一辈子的命，我徐大图也认。徐将军，你真是个笨人。朕的孤本送出去了，大锤那傻小子若是还搞不定，朕可要收房租了。三哥，你瞧沈姑娘那笑影，这书送的值。大锤虽然笨，但他那颗心是真的。这世间书画一球，真心难觅。如你我一般。三哥，大锤也找到了他的那碗馄饨，我们的家总算是越来越圆满。慢着，这汤里的虾油谁换过了？回老板，还是原来那家供货商，说是今晨刚送来的新货。不对，这油里有一股极淡的苦杏仁味，若非是包了10几年馄饨的人，根本闻不出来。姐，你是说有人在油里下毒？萍萍，传令下去，今日酒楼所有用油的菜品全部停上，只卖清汤。对外就说今日老板生辰，全场素食积德。圆圆，外头风向不对，有人在传说你这个皇后贪得无厌，酒楼里赚的都是黑心钱，还说你要把大招的国库都搬进徐记。这招数倒是跟5年前钱掌柜那一套差不多，不过这次他们胃口更大，想要的是我头上的凤冠。你要小心，那些人不敢进宫，定会拿你酒楼里的食客做文章。放心，我心里有数。贵妃那个在边境的表兄最近不安分了。三哥，他们已经动手了。今日我若不拦着，徐记就要抬出几十具尸体了。圆圆，是朕没护好你。不，三哥，这是我的战场。5年前我能用辣椒粉熏跑反贼，5年后我也能用这口锅把这些脏东西全煮了。沈姑娘，这馄饨是我刚才在后厨亲手包的。姐说包的有点丑，像打仗用的食液，但馅儿塞的是。徐将军，您这双手是拿刀杀敌的，拿来包馄饨，不觉得委屈吗？杀敌是为了保家，包馄饨是为了护你。沈姑娘，我大锤是个粗人，不懂你们那些风花雪月，但我知道，只要有我在一天，谁也别想再让你受半分颠沛流离之苦。肉很劲道，汤也暖和。那你是答应了？我沈家如今只有我一人，除了那几箱残书，再无常物。将军前途似锦，娶我并无助力。我娶的是你沈婉，不是沈家的势力。我姐也是卖馄饨出身，我爹是镖师，咱们家最不讲究那些虚头巴脑的助力。沈姑娘，你就当是救救我这憨子，给我个名分，让我能正大光明的给你买一辈子栗子，好吗？好，往后有劳将军照拂。我有嫂子了，还是个大才女！祖宗保佑，咱们大锤总算是有个知冷知热的人了。圆圆，这事儿多亏了你。家和万事兴，三哥，大锤成了家，我这心里最后一块石头也落了地。朕的皇后，你是这大招最有本事的媒人，现在是不是该操心操心咱们自己的事儿了？三哥，你说这孩子将来是随你爱看作者，还是随我爱算账？随谁都好，只要像你一样，有一颗在这乱世里永不熄灭的烟火心。皇后，把孩子交给奶妈吧。你刚生产完，身体虚弱，这照看皇子的累活，他们自然会做。按规矩，皇子满月前，生母不可整夜看护。母后，我是圆圆，不是那些为了保持体面就不要孩子的贵人。我的孩子必须吃我的奶，睡我的床，这成何体统？历代皇室皆是如此，若你亲力亲为，岂不是自贬身价？母后，三哥曾跟我说过，他小时候最怕的就是那道长长的公狼，每次他哭的时候，抱他的都是奶妈，想见您一面都要等宣。您救我的时候，我曾想，若您当时身边有个孩子陪着，定不会在那江边走投无路。我不想我的孩子将来成了皇上，心里却是个没家的孤儿。
都退下吧。罢了，这宫里的规矩确实该改改了。往后谁若敢嚼舌根，本宫亲自撕了他的嘴。瞧这小鼻子小眼的，跟三郎小时候一模一样。圆圆，你这皇后当的真不赖，皇子还能让亲娘进宫带孙子。叫姨爷。圆圆，外头那些言官说朕宠溺皇后，甚至纵容皇后在后花园种菜，亲自带娃。那皇上打算怎么罚我？朕打算封这个小家伙为太子，让他跟着你，先学学怎么在这江山上种出一份平安喜乐。规矩是死的，人是活的，咱们的家就在这金銮殿里扎了根。橙汁看，这就是咱们吃的小食，它不是从御膳房的盘子里长出来的，是土里长出来的。哎呦，我的天爷，这可是皇上的长子，未来的国奔啊，竟像个泥猴子似的在地里刨食。皇后，您这哪是养皇子，您这是养佃户呢。太妃，橙汁往后是要管这天下粮仓的，若他连粮食怎么长的都不知道，今后灾年，那些贪官说树皮能吃，他是不是也要点点头说善？你这就是强词夺理！我要去请太后娘娘主持公道。圆圆，本宫知你心性纯良，但这皇子的教养确实关乎皇家体面。母后，臣妾今日不争辩，请母后先尝尝这碗粥。母后，当年您在江边，若不是这土里长的东西，怕是等不到三哥去接。臣妾只是想让承志明白，皇冠是虚的，这脚底下的土地才是大招的根。往后谁再拿这事儿编排皇后，就去佛堂抄经百遍。成日跟着他娘学的是真本事。听说今日母后也被你这一碗粥给收买了。那不叫收买，那叫共情。三哥，我不仅要让他食五谷，等他再大些，我还想带他去徐记酒楼，让他看看这京城的百姓是怎么一文钱一文钱挣命的。圆圆，这大赵丽日皇后，唯有你把这冷冰冰的皇宫过出了热气腾腾的烟火味道。三哥，只要咱们心里的那团火不灭，承志长大了，定是个顶天立地的汉子。东家，您歇着，这汤已经熬够了12个时辰，鲜得紧，马上就能给头一批食客端出去了。等等，火灭了，这锅汤不能卖。姐，出啥事了？这可是今天几百个客人的口粮啊！阿旺，我徐家选厨子，头一条就是鼻子要灵。这锅高汤里有百年老姜的心，有猪骨的醇，可为什么多了一丝极淡的、不属于中原的苦杏仁味？东家说笑了，杏仁哪能入汤？可能是今早那批干货里夹带了些杂草。若不是我这鼻子在馄饨锅前熏了14年，今日这京城就要抬出上百具尸体了。婷婷，关门锁人，一个都不准放出去。圆圆，朕已经派人查清楚了，阿旺是贵妃表兄宋进京的死士，他们想用你最爱的事业送你上绝路。三哥，我一直以为只要我谨慎行事，好好生活，那些人就会放过我。可我忘了，在这宫墙里，弱小就是原罪。他们动朕，朕可以容忍，但他们动你和徐记，那是动了大招的脊梁。圆圆，你且看着，这出戏
该收场了。三哥，我不仅是包馄饨的圆圆，也是你的大招皇后。我的姐，你不能死啊！这酒楼咱不开了，你醒醒啊！你不能死啊！真是早已说不是嘛。徐媛媛一倒，唐银芝就没了民间的财源支撑。哎，告诉弟兄们，今晚趁乱进城，把这酒楼接管过来，咱们的银子就有着落了。主子英明，听说那皇后中毒太深，御医都束手无策了。你这孩子，连本宫都险些被你骗了。那大锤在城外埋伏好了吗？母后放心，大锤带着萧齐营在那帮贼人的必经之路上等着呢。我让萍萍在酒楼地窖里备了3缸特制的加料酒，保准叫他们有来无回。圆圆，朕从未见过哪个皇后能把谋反之仗打得像是在谈一桩亏本买卖。三哥，这就叫成本控制。能用2缸烧酒解决的事儿，咱绝不动用大军。徐媛媛，你这聚宝盆终归是姓曹了。曹大人，你急着找方子，是想去阎王殿里给贵妃娘娘包馄饨吗？你不是中毒了吗？孤的皇后连西域奇毒都能闻得出，你这些上不得台面的伎俩，简直可笑！与我请殿，曹元受死！三哥，这就是最后的一笔脏账了。结清了这笔账，咱们的承志往后就能在这京城里大大方方的吃一碗馄饨了。母后，父皇让儿臣学治国之道，您却偏要儿臣看这些含算毛利的账本。儿臣往后是要做那龙椅的，难道还要亲自去称那3两肉2钱盐不成？承志，你父皇的江山是由这1000万个肉3两、盐2钱堆起来的。若你不懂这些，你坐在那龙椅上，看到的只是云端，看不见脚下的泥。儿臣身边自有能臣干将，何须自降身份？好，既然你觉得那是自降身份，那从今日起，你便不再是皇子，你只是西街徐记酒楼的一个新伙计，乳名就叫阿呆。母后，您认真的？阿呆，愣着干什么？3号桌的客人要加汤，5号桌的碗还没收，手脚麻利点，干不好晚饭减半。二姨，我可是在这儿，只有掌柜和伙计。快去！小伙子，新来的吧？慢点儿，这碗馄饨我攒了2天才舍得来吃，撒了汤，那可真是要了老命了。阿呆，今天的晚饭好吃吗？母后，儿臣以前总觉得这天下的馄饨都是理所应当端上桌的。可今天那个伯伯说，这一碗汤是他攒了2天力气才换来的。儿臣明白了，这账本上的每一个钱，其实都是一条命，一份汗。承志，你要记住，你父皇是这大招的脊梁，而这些满身汗味的百姓才是大招的血肉。你若疼惜他们，他们便会撑起你的龙椅。三哥，咱们的承志终于闻到了这人间最真实的烟火气。你们菜里有沙子，别想让我们买单！就叫你们徐老板出来！别以为进了宫当了凤凰，就能骑在我们这些老师家头上拉屎。这京城的规矩，还轮不到他一个包馄饨的来定。规矩？这位公子，不如你先跟本公子讲讲，大招律例里寻衅滋事、损坏皇家御赐器皿，该当何罪？你又是哪根葱？毛都没长齐，也敢管爷的事儿？本公子便是你口中那个包馄饨的老板娘养出来的儿子。这京城的规矩，我娘亲定了5年。若你觉得不够，那本殿下今日便为你再添几条。太子殿下，
小人有眼不识泰山。你方才说世家扶持的酒楼要联手抵制商税，回去告诉你家大人，这大招的税是给百姓修桥铺路的，不是给你们养家奴的。明日若本殿下在账本上少看1文钱，你这公子的爵位便由你去牢里坐吧。三哥，承志这孩子比你当年更狠些。那是因为他娘教得好。圆圆，承志长大了，这江山朕想早些交到他手里。三哥，你不是在开玩笑吧？你看这满城灯火，咱们守了16年，朕想带你回那个江边码头，咱们支起个小摊。这次朕绝不赖账，一碗一碗的给圆圆攒银子。三哥，这一天我也等了很久。朕承大统16载，幸得皇后辅佐，海内升平。如今皇太子承志，文能治商兴农，武能震慑边疆，足以担此重任。传朕旨意，禅位于太子。朕与皇后自此退居幕后，游历山川。陛下，自古以来无病无灾，何以禅位？此乃动摇国本呐！请陛下收回成命。父皇，儿臣尚且年幼，这江山儿臣背不动啊！承志，你父皇的这16年，每一天都在为天下人活。现在他想为自己，为你母后活一回。这江山重，但你不是一个人。大锤舅舅在边疆，平平二姨在西街，这大招的血脉都是你的依靠。三哥，你的马备好了吗？备好了，2匹快马，1卷残墨，还有1袋够吃半辈子的面粉。父皇母后，若儿臣治不好这天下，你们可一定要回来啊！治不好天下就回来包馄饨，若是你那碗馄饨包不圆，母后可不饶你。三哥，咱们的第一站去哪儿？去江边，去那个我们第一次见面的地方。三哥，你看那棵老槐树竟还长着，当初你躲雨的地方就在那儿。老槐树长大了，咱们也都老了些。三哥是在嫌弃我这个老姑娘了？朕是说，这树等了咱们16年，总算等到了他的东家归来。现在没皇上了，只有徐老板和他的打杂伙计。三郎，还不快把炉子支起来！三哥，去把那虾皮洗了，记得多过2遍水，沙子沉底。好。洗好了。老板，这头一份馄饨打算卖多少钱？5文钱一碗，不多收，也不少要。这码头上的前夫正命不容易，咱们得守规矩。老板娘，这新开的摊子，味道闻着真不赖，多少钱一碗？5文钱，汤浓馅大，保准各位吃饱了有力气拉纤。三哥，瞧，这是咱们今天挣的辛苦钱，虽不及宫里1颗明珠贵重，但我觉得握着它心里踏实。圆圆，16年前，我想给你全天下最好的，现在才知道，这天下最好的，就藏在这几文钱的响声里。三哥，权势会散，金银会尽，唯有这江边的风，锅里的汤，和你握着我的这只手，是长长久久的。三哥，你这剥虾的手法是越来越利索了。那是自然，老板娘管得严，干不好活可没饭吃。圆圆，你这死丫头！周宇，爹！姐夫，你这也太不厚道了，禅位就禅位，连声招呼都不打就跑了。
害得我在京城被程志那小子拉着问了大半个月你的去向。程志若是治不好天下，你这当舅舅的也有责任。我现在的职责是帮我媳妇儿看好火候。你们两个也是疯了，放着金山银山不要，跑回来闻着烟熏火燎的味道。圆圆，你瞧瞧你的手，都粗了。周姨，在宫里那16年，我的手是白了，可心是虚的。现在每天夜里听着江水声睡觉，我才觉得这命是我自己的。平安就好，平安就好。5年离别，16年宫墙，到头来，这一口锅里的热汤，才是咱们徐家最硬的底气。开饭啦！头一份馄饨给咱们大将军。姐，我想死你包的馄饨了。你这丫头，京城多少山珍海味供着你，还稀罕我这粗食？大姐，三郎哥，萍萍在京城那是日思夜想，非说外头的面皮没劲儿道，还得是亲姐姐揉出来的才香。进来吧，专门给你们留了位置。姐，这是芳华学堂那些姑娘们托我叫给你的，她们中有的考了女官，有的开了铺子，还有的成了有名的绣娘。她们说没有你，她们这辈子怕是只能在那4方格子里等老。好，真好。萍萍，酒楼那边的生意，往后你就多费心。我在这江边守着，若有什么难处，尽管来信。姐，你真不打算回去了？回不去了，那里是江山，这里才是我的命。三哥，你后悔吗？为了我丢了那全天下的尊贵。全天下？圆圆，你包馄饨的时候，我看着烟火气绕着你，那一刻我才觉得这天下是活的。以前我是大招的利刃，现在我只是你的三郎。最是人间烟火色，半江烟雨半江情。三哥，这一世咱们值了。陛下，新政操之过急，动了世家的根本，便是动了社稷的根本呐。请陛下效仿先皇初期，以和为贵。以和为贵。尚书大人，朕的母后曾教过朕开门做生意，若是一味让利给那些坐地起价的恶霸，这店不出3月便要关门大清。朕现在管的是大招这间最大的酒楼，朕要的是全天下吃得起饭，而不是让你们这些硕鼠吃得满嘴流油。母后，您说肉要新鲜，面要劲道，火候要稳，这大招的励志便是这肉馅，这大招的律法便是这面皮。这孩子到底还是遇到了这道坎儿。那皇后娘娘打算怎么教他？承志，包馄饨时若馅料太满，皮必破；若皮太厚，味不入。治国如包馄饨，对世家要像那面皮，得有韧性，能裹得住乱想；对百姓要像那高汤，能暖得了人心。至于那些坏了牙的碎石子，捡出来扔掉便是。三哥，咱们的承志该有大动作了。承志，别怕，你父皇这16年的太平是杀出来的，你母后这16年的富贵是争出来的。礼部尚书，你家酒楼在西街偷漏商税3万两，侵占民田500亩，你跟朕谈根本，这就是你给大招扎的根。陛下，臣知罪。抄家，所得财物，半数入国库，半数拨给芳华学堂及贫民医馆。朕要让天下人看看，这面皮里的脏东西，朕是怎么捡出来的。徐姐姐，我姐教出来的儿子果然是个狠角色。圆圆这辈子就没做过赔本的买卖，她养出的孩子
自然是最赚的那一个。大局已定，圆圆，从明天起，咱们的摊子只开半日。剩下的半日干什么去？去游山玩水。你说过你想看大漠的孤烟，看东海的日出。现在我有的是时间陪你。好，那这一路三郎可得帮我背着面袋子。三哥，大招有成日，大锤有神碗，平平有他的烟火气，而我有你就够了。叫我徐老板。徐老板，学生没给您丢脸。在这边关，咱们芳华学堂出来的姐妹已经开了3家医馆，救了好多人。好孩子，这面粉你们留着，若是有哪天想家了，就给自己包碗馄饨。三哥，以前在宫里，我觉得天只有4方格子那么大，现在站在这儿，才觉得咱们以前争的那些东西，在这一捧黄沙面前，都不值一提。我这辈子争过皇位，争过边疆，唯独在争你的时候，最是提心吊胆。圆圆，这山河再美，若无你在侧，也不过是冷冰冰的草木。三哥，下一站咱们去哪儿？去东海看日出，去南疆看百花，只要你不喊累。从江边的一碗馄饨开始，到这塞外的万丈豪情，三哥，我这辈子做的最不亏的买卖，就是救了你。父皇教我以威，母后教我以慈，承认即位，不敢忘民之疾苦。今日立誓，若朕有一日不思民生，偏听偏信，便叫这江山万劫不复。圆圆，你的苦心，这孩子终于是全懂了。众爱卿平身。从今日起，凡大招官员，每年需下地劳作，入室调研。朕不希望朕的大臣连1斗米值几何都不知道。陛下英明，万岁万岁万万岁！父皇、母后，这大招的馄饨，承旨一定让它香飘万里。承旨守住你的心，就是守住了这天下。三郎，你这手艺见长啊，比你家老板娘也不差了。我这那是手艺，我那是苦劳。老板娘管得严，若汤淡了，晚上可是要跪算盘的。别听他胡说，快吃你的吧。姐，咱徐记今年在江南又开了10家分店。圆圆，赶紧的，把你那压箱底的馅儿给大锤包上1碗。这孩子在边关净吃土了。三哥，你看，咱们家真好。老板娘，这是今日最后一位客人的饭钱，我给你要回来了。三郎，这20多年，你一共欠我多少碗馄饨了？算不清了，不如我用这一辈子，再加下一辈子来还，可好？好，这买卖我做了。我在皇城脚下捡了个落魄的贵妇人，为了她1碗馄饨，又在江边遇到了一个落家的书生，许了他一生情长。这半江烟雨，终究是暖了。